咚的一声，突然一阵天摇地动，传出强大声响，地牛大翻身，剧烈摇晃，大约十秒钟左右才终于停下来。客厅吊灯不停旋转，柜子上物品也掉落一地。21号晚上6:49，花莲县秀林乡发生瑞士规模5.3、深度约20公里的浅层地震。下班赶路回家，民众个个停下来，不敢前进。两秒钟的地鸣，啊，突然整个房子在摇，一开始上下，后来就左右。刚很紧张，刚开始先跳很用力，客人也很担心很害怕。地震感受强烈，就连知名景点鲤鱼潭的监视器画面都变成模糊一片，可见摇晃力道之大。台铁宜兰到花莲路段被迫暂停行驶进行检查。等差不多15分到，到现在没到。本来是7:15要到。对。应该是延误了吧，台铁可能在巡了。这回地震震央在花莲县秀林乡，但包含花莲市南投合欢山、台中梨山及宜兰南山，震度都达到4级。双北虽然只有1级，也有感晃动，所幸没有酿成灾情。这一起地震的主要成因呢，跟菲律宾海板块还有欧亚大陆板块的碰撞有关系。那碰撞之后就容易累积能量。那当能量超过强度，就会产生地震。近期频繁地震让花莲人心惊惊，气象署也研判3天内可能会有规模4.5到5地震出现，提醒民众要多加留意，做好防震准备。镜新闻吕传明、刘威婷、吴允谦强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